配合？你们根本就不知道真正的罪恶是什么。嗯 青草如花，竹叶清下绝无花。风来，一触即发。你要那彩云被光照耀，心中默默默然狂笑，边不甘的心不值一笑。暗器不露，笑的。 写下。 我在康复我，我不能死，我不能死。五百年前，你就应该死了。罪恶终将会被终结。你们什么都不知道，只会高高在上，义正言辞地审判着所谓的罪恶。什么善恶正邪，什么黑白对错，我不服，我不服！啊 死了，但并没有完全死。什么意思？整个巅峰谷被他的怨念所覆盖，怨念不除，万物不生，这一切都没法结束。他的死也终结不了这一切吗？大山神跟我说过，万法皆空，但因果不空。我倒想看看，这五百年前到底发生了什么。 让他活生生的一个人变成了一只妖，看来我们只能自己去看看了。行，要想终结罪恶，必须找到罪恶源头。